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青菜？为什么？哦，有香菜，我不吃香菜，我最不爱吃香菜。你不吃香菜？我不吃香菜，我不能碰。为什么不能碰香菜？过敏吗？不是过敏，是我爷爷不吃香菜，于是我们家是没有香菜这个食材的。但是后来有一次，我发生一件事情，让我整个人生观都有了改变。就是后来我爷爷去世了，然后我爷爷去世没多久，有一天我放学回家，我就看到我爸爸跟我妈妈在厨房里面，两个人拿着一个湖南的那种叫钢筋锅，里面呢就是生的。洗了一下的香菜，然后可能拌了一点什么酱油或者怎么样，他们两个就抱着那个锅，拿筷子，你一筷子我一筷子在吃，我当时就崩溃了，因为我爸我妈也是告诉我是不吃香菜的。那时候为什么吃香菜？他们其实就是因为我爷爷不吃，所以他们其实很爱吃，但是他们也跟我说他们不吃香菜，因为他们也不想让我爷爷有压力，所以就是完完全全是等我爷爷走了之后，他们就解放了，然后他们就在家吃香菜。但问题是，我就真的是到现在我也不能接受香菜。哎，黄老师，你说为什么有人他不吃香菜？原因是什么？香菜还是跟基因有关系。基因哦，所以我是继承我爷爷的基因了，对吧？对，哦，隔代遗传。对。但是香菜应该多吃，香菜其实有很多的功效。